太冷了，这日本南方的冷是咱东北人理解不了的呢。到便利店来碗热乎乎的关东煮套餐，汤汁才是精华，得多来2勺。蘸料不能忘了柚子胡椒。关东煮对于日本人来说是家的味道，正是这些平平无奇的食材，让身体得到片刻的温暖。柚子胡椒的清香咸辣，搭配充满汤汁的软糯白萝卜，厚实的豆腐，脆皮香肠， Q 弹的牛筋，低卡的魔芋，内藏乾坤的年糕福袋，最后用一口汤汁来收个尾，满足又幸福。简单的食材让身体得到片刻温暖，让人们找回脚下的路。也许这就是全世界关东煮他们共同的使命吧。一起加油吧！